最温暖的莫过于哄你入睡。晚上好，我是小睡眠 APP 哄睡师刘宇。入夏之后，小白猫可开心了，因为可以和大花猫一起去河里抓小鱼，一起看荷叶上面滚来滚去的小水珠，还有傍晚里美得不得了的晚霞。小白猫大声地跟大花猫宣告，我最喜欢夏天了。可没过多久，小白猫又跟大花猫说，冬天什么时候才来呀？想和你一起在篝火边上烤红薯。对了，我们还可以堆雪人，打雪仗。求求冬天快点来吧。大花猫无奈地看了他一眼，说，你也太善变了吧，之前还说自己最喜欢夏天呢。小白猫义正言辞地反驳，大家不都是这样的吗？夏天的时候想念冬天，冬天的时候想念夏天。但我可不是那种善变的猫哦，因为和你在一起，所以不管春夏秋冬我都喜欢。大花猫笑了，问小白猫，那如果我不在你身边呢？你最喜欢的会是哪个季节？小白猫想了一会儿，他说，这可说不准，假如你在春天和我相遇，我就最喜欢春天。假如你在夏天和我相遇，我就最喜欢夏天。反正就是要和你待在一起，否则这四季变化又有什么意义呢？今晚分享的甜蜜小故事就到这里，去睡吧，愿你今晚好梦，梦里有糖。我是哄睡师刘宇，晚安。